真棒！好了，去吧。好了，行了。好了，不用谢了，你吃吧。没完没了。好，好，知道了。真懂事。回家，回家喽！你叫小宝回家睡觉吗？嗯？说什么呀？哦，见面了！哇塞，见面了！哎呀，这个小猪吃的，哎呦妈呀，它吃的肚子简直是要爆炸！那它按时会，它到点它自己就会往那个地方飞。小宝这边，喏，叫你呢。百灵，快叫他！哦，哇塞，这个按摩速度！嘘，不许吵。
吃饭了，吃饭了。贝利，吃饭了。贝利，吃饭了。吃饭了，来，哦，太开心了，来来来，吃饭，来，来吧，来吃吃饭。饭了，来，喏，放的，吃饭啦，来，贝利，吃饭了。去，来，吃饭了。生气了就放在这了。那个一路小跑，让他俩都别混起来。这是你的，你的在这呢。